当我们喉咙痒的时候，总会忍不住想要咳嗽。可是咳嗽不仅会传播病菌和粘液，还会给其他人带来困扰。所以本期探讨的话题就是，如果世界上的所有人都不再咳嗽了，会怎样？一起来看看吧。咳嗽其实是一种人体的条件反射，当呼吸道系统受到刺激时，就会忍不住想要咳嗽。那么如果所有人都不再咳嗽，我们又将发生怎样的改变呢？要弄清楚这个问题，我们必须了解一下咳嗽是怎么形成的。有时候我们吸气时会不小心吸入某些异物，当异物进入喉咙后，喉腔中最狭窄的声门会随之关闭，异物会顺着气管一路进入到肺部，引起呼吸肌收缩，肺内压升高。因为此时声门是关闭的，所以巨大的压力不断在呼吸通道中积聚。当声门再次张开时，肺内空气就会迅速喷射而出，同时伴随着剧烈的咳嗽声。所以如果想要停止咳嗽，那么声门就要一直保持畅通无阻，这样空气才不会积聚在肺部与气管内，从而引发咳嗽。听起来似乎很简单，可事实却远非如此。咳嗽其实是我们身体的一种保护机制，当有异物比如尘土、花粉进入到肺部时，它们会刺激人体呼吸道，将信号传递给神经系统和大脑，最后大脑发出总指令，所有腹部和胸部肌肉开始收缩，齐心协力将异物排出体外。灰尘、污垢、粘液、细菌都会一并被我们咳出去。如果停止咳嗽，那么这些可怕的病毒就会一直停留在身体当中。同时，咳嗽还起到了预警的作用。如果频繁咳嗽，就代表你的身体出了问题。可是，假如这个预警忽然消失，那么你将难以发现身体的异常，从而使病情恶化，最后将导致肺部感染，甚至呼吸衰竭。正因如此，在一个没有咳嗽的世界里，我们就失去了2道有力的屏障。这也就意味着我们必须要与其他人保持距离，以避免吸入病菌。长此以往，人类都会被孤独与寂寞所吞噬，这种隔离也会导致世界的孤立。无法与他人交流的孤独感将会引发情绪失控，而消极的情绪会使全球生产力逐渐萎缩，整个世界最终陷入一片混乱。所以，即便你无法控制自己是否咳嗽，但你可以做到咳嗽时掩住自己的口鼻，不要朝着他人咳嗽，并且记得及时洗手，那么咳嗽就不会给你的生活带来过多困扰啦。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感谢大家观看。